在妈祖绕境新港奉天宫进香活动祝寿大典登场。信徒持香旗在奉天宫四周跪拜，向妈祖行三跪九叩礼，场面盛大。一旁也有民众大排长龙，大人小孩通通有，免费领取本土品牌老字号饼干。让我们能够暂时寄腰起来哈，这里刚刚有够厚哎，蛮不错的啦，就是等于说每个行程大家都不用大包小包带着点心。在大甲妈九天八夜绕境行程中，饼干业者出动行动补给车，提供饼干之外，还有吉祥物周边商品，唤起许多人儿时记忆。就是孔雀本来是有吉祥的印象，所以大家拜拜就要用这个饼干，特别准备了一台车子，在九天八夜绕境途中就一直陪伴着信众，然后还准备了扇子、面子跟大家最爱的饼干要来发送。伴随台湾人拜拜习俗，饼干多半是贡品之一。业者参与大甲妈文化祭，回馈消费者之余，也跟随信众祈求妈祖保佑国泰民安。三立新闻中部综合报道。